是青春痘，用蒲公英凉凉熬水喝，一天一副，半月治愈，快速美容，鸡蛋三个，用酒泡，密封四至七天，每天一蛋清涂面，七天面如白雪，治黑斑。当归板筋煮水一碗，用此水抹患处，半月见效，治手足裂。五杯子适量研末，用牛骨髓或白氏鳞条涂抹缝中，五月治愈。治胆囊炎，玉米须30克，蒲公英茵陈各15克，水煎服，每日三次，一个月治愈。治肩关节周炎，生姜一两，芋头二两，去皮捣烂如泥，用布袋装好贴患处，一天两次，四个疗程治愈七天为一个疗程。治肠胃炎，木瓜100克，扁豆100克，兑水煮熟吃豆喝汤，一天两次，半月除根。治气管炎，炒桃仁、白胡椒、栀子，薏米各25克，碾成碎面，鸡蛋清调和，男左女右贴在脚心处，吃鸡蛋，每天一个，七天特效。治类风湿性关节炎，辣椒二两，泡白酒两斤，泡七天后洗患处，一天三次，半月治愈。治肾结石、尿道结石，核桃仁、冰糖各20克，香油50克，温开水冲服，每天一剂，一个月治愈。治胆结石、肌内结石克，肺肝研末，白开水冲服，一天三次，一个月治愈。治胃胀胃满、黑板丑肺肝研末，白开水冲服，每天三次，每次10克，七日治愈。治胃病、血灵芝25克，烟胡素、香附松手各20克，甘松15克，水煎服，一天一剂，半月治愈。治刺芝麻木、生姜、大蒜各20克，煎碎拌成醋100克，加水一碗煎开身形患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